昨晚威海又下雪了，冬季体验北方露营，在房车里住的第一个晚上，带你们看看外面。外面一片银色的世界，太阳也升起来了，我得起床啊，先烧水洗漱一下啊。看外面啊，我就喜欢北方的雪，看这北方的雪和我们家雪不一样，我们家是水雪，这个是粉雪，你看啊，舒服。昨天晚上冷啊，最起码是零下十几度。今天是12月17号周日早上的8:18，刚刚我这个邻居啊跟我讲停电了，但我的水还没烧完，我还是把滤水器打开吧。这里怎么会停电呢？好，该烧水吧，先洗一下。这个房车门口啊，这个上来上去的，你看雪全部插到这个房车里面去了。我拿个扫把把底下给扫一下。哎，这样上上下下雪就不会带到房车里面来。哎，就这样上房车，正好这个水开了，这个水开了呢钻到暖瓶里面，把暖瓶水啊拿早上洗脸。房车里面啊灰水箱不能用啊，所以要到外面来刷牙，早上来喝点早茶哦。早茶来点生姜、香菜，今天早上就偷过来吃个碳饭。这个生姜啊，有网友说啊有点咸，这个单吃不行啊，吃碳饭、喝早茶就好。今天啊有个问题，昨天天气预报说威海有大雪，今天是出太阳，问题是啊，我今天可能出不去。昨天晚上采缆出了故障，这个采缆故障呢问了电工，电工说是0号柴油，0号柴油在这个昨天晚上零下十几度啊，柴油结拉了，所以启动不了。今天是周日啊，电工不在，他告诉我给太阳晒一下，晒到中午的时候你看采缆能不能打开，打开以后把这个8升柴油啊全部把它烧掉，所以没有采缆我还不能出去啊。虽然我能承受啊，在我在房车里面它就是没有采缆我也能承受，但是我觉得没有这个必要，我还是倾向于享受啊，我们到户外就是享受点是吧，没必要就是搞得那么冷，所以我今天我就不打算出去了。热不热你的车？热不热？我冷死了，热不热？我们前两天刚来的那一天冻死了都快。哦，那你吃饭呢？哎，自己做吗？自己做的。不是你哦，那 你那个车上有东西是吧？嗯，我有，我什么都有。哦，那你吃。你吃过了吗？我们吃过了。上来坐下。OK。坐下，坐下，坐下。刚刚来的是我邻居啊，东北的一对夫妻两个，也在这里买的新房子，还没回去。我呢是锅铲忘带了，所以我一定要到这个前面叫张家厂镇。我前面买个锅铲，然后他们呢也要买点东西，然后我就开我那个接拉车啊，在他们一起到镇里去。不买锅铲，炒菜都炒不了。嗯，走，不吃了，喝口水，我们就准备走了啊。好，正好去灌下去。这好像又在下雪。哎呀，我这个车应该能打着火。出发，张家厂镇，雪越下越大了，到镇上来赶集。张家厂镇集贸市场。菜买了没有啊？还没有。哎，我知道这样子我都不要在冰箱里啊，这什么菜都能买到。
这个是什么肉啊？那排骨。羊肉？不是羊肉吧？不是羊肉，没有羊肉。这是什么？猪肉啊？猪肉。猪肉怎么这么大？啊，这猪肉十二，花肉十三。啊。回来了，买了生蚝，这里面条，还有锅铲。外面太阳大，我现在传染能用了，现在把传染打开，我的油箱里面还有八升柴油，白天把它烧掉，烧掉以后重新加负十号柴油，明天我就能到南海露营了。现在就这样一直开着，然后中午啊，我和李总他们约好了，中午我们在外面吃一点，我就不烧饭了。现在11点半了，叫他们吃饭去。乡村，你看下雪，然后我们到川乡吃过鱼，中午就在这里啊，小坐一下，这种感觉我喜欢。中午不要点菜了啊！你看这个都是免费的，小兜子，我就不点菜了啊，我们就这么吃了，好不好？就行了，不要点菜的了，这小兜子和牛好。不喝酒，那就倒不倒酒啊？好吧，啊，你不这么就这么多啊？好，好，谢谢，谢谢，姚哥，谢谢，谢谢。敬礼，叫敬礼。就这样了，中午就。姚哥是当兵的。啊，老兵嘛。老兵嘛。嗯。就这样了，这中午就不搞菜了啊，反正我也不花钱。好。啊。这个都是老兵啊。这个都是不要钱的啊，不要钱的，吃一个。好吃的，拿这个好吃。多看，这个好吃。怎么样，味道脆脆的，香香的。啊，这一大锅啊！哎，你坐那，我坐那，你坐那。这是豌豆是你们那儿的？他是主角，这是我们重庆的豌豆，你们这边没有？怎么没有？有，重庆的豌豆也有。哎，好的，你坐那，我坐这。你还不告诉这是？酸菜鱼，嗯，全酸菜鱼做的，比那这么一大锅啊，嗯，108，对，我、哦、靠，我天天到这来吃，这么便宜，开动了，啊，开动了，开始，来，开始吧，来，非常荣幸认识你们，老兵，来，来，我不是主角，我这是副。李总，谢谢你。来，好，我的油都煎好。这个还有什么特色把它搞上来？还有什么特色？但没什么，但你们不够的话，上来先看一下。这一大锅啊，太实惠了。品尝一下啊。我只会吃，不会说。这味道有多好？来，静姐，你们俩干一下。我说说，静姐，来，喝的啥酒呢？毛铺，我跟小。我吃点。哎，谢谢你，祝你生意兴隆。准备你是电视台的啊，新疆电视台的，很荣幸啊，对不对？来，非常荣幸，非不买盘串，我们都不认识啊。真的。哎，说你买盘串，你看。感谢维师姐。哎，感谢维师姐，对对对。真的。感谢维师姐。让我们缘分，让我们在这里相聚。对，不愧是电视台的啊。现在就找我们俩，这样子啊，中午就这么久，嗯，啊，很荣幸认识你，好，来，我也很感谢啊，他也喜欢户外，也喜欢、啊，旅游，嗯，希望下次在路上能见到你，嗯，啊，有缘就能相见，啊、嗯，那今天我们午餐就到这里啊，行，好，我们在这里，你准备哪天走啊？不知道那个吧，我今天晚上再给你做一首诗啊，给我做首诗啊，对，给你做一首，太感谢你了，太给我，哦，很有，昨天晚上你看很有内涵的啊，菩提，昨日雨千凉，
今晨天地忙，欲别清明午，寒风万仞霜，千行闻冰处，雪夜渡闲窗。莫管红尘事，唯书又诗长。2023年的12月16号，与威海文登区。嗯，你这个是有感。有感而发。就是。但是今天小酌一杯的话，我估计可能写出来更感人的。有才，有才，有才。银色的世界。它不仅仅是银色的世界。嗯，在这个乡村啊，我们在这个乡村小酒馆啊，吃个饭，在这里走一走，是不是心情非常舒畅？对，非常好。这是我的邻居，我们都回来了啊。小狗还没给它吃啊。嗯。哎，我的暖气一直还在开着啊，听声音都能听到啊。哇，非常暖和啊。只是啊，这个柴油必须要把它全部烧尽，然后到明天我才能加-10号。那白天很暖和，我怕晚上又要冷了，但是必须要这样做啊。其实真的，我情愿白天冷一点，晚上不能冷，但是没办法啊。这个油啊，如果我先把它停掉，晚上再开啊，它又不能启动了，因为天气冷以后啊，它里面有0号柴油。它就会起了，然后不能正常工作，所以白天必须要把烧掉啊。那现在已经是将近4点了，中午喝酒再去走一走聊一聊。哎，下午就休息一下了，我这个一天就喝一餐酒，然后晚上肚子饿了嘛，我那边还有点碳饭啊，吃点碳饭。哎，下午我就这样躺着了，一点不冷啊，反正里面非常暖和，我就休息一会儿了。我真的是感觉住的房子里面太舒服了，哎，外面10几度，房子里面这么暖和啊，像我这样子一天是吃了睡，睡了吃，我感觉是浪费时间。明天啊，一定要去南海露营了，即使采暖不行，我也要去了。但采暖非常好啊，很暖和。这什么饼子？哎，吃点啊。嗯，还不错。就是来威海露营啊，有这么好的条件，有房车，有暖气，每天加-10号柴油，哎，只要有钱，你一天烧到晚都没关系啊。你像这个多暖和，所以人还是要享受啊，钱也是身外之物啊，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。所以啊，只要-10号柴油，能这样一直烧下去，我就一直烧下去。这次出来一晃啊，2-3天就过去了。我是这么想啊，要珍惜我们在外面户外露营这1000多公里来到威海啊，还是跑一跑当地啊。尤其威海是海边，风景很美啊，拉洋海也很美。但是明天啊，南海，后面安排拉洋海，还有就这个，我这个是文登区啊，文登区也要跑一跑。它威海不仅仅有海边。还有山啊，山里的风景也很美。这20天以后，我都想去看一看。当然，我这个威海啊，还有战友，有机会啊，都想啊拜访一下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啊。那战友们，我们就明天见了啊。